欢迎来到 BBOD Talks。今天我们很荣幸地邀请到了 Elastos 依莱云的联合创始人韩峰老师。那除了依莱云创始人这个身份以外呢，韩老师还是哥伦比亚大学访问学者和研究员，华为中央研究院顾问。韩老师您好，很高嗨，兴你好。你接受我们的采访。对，嗯，要多亮堂一点。对，好的。很好。那我现在就先问第一个问题，您能不能简单的向我们的观众介绍一下依莱云的项目呢？比如说，它主要想解决一个什么问题，它的目标是什么？对，就是这个问题问得好，因为以来云呢，这个项目，我之所以去年下决心加盟，主要是因为，去年呢，长期，和一些中国这个区块链社区，这个技术上非常，专长的，像许刚啊这样一些人物呢，讨论以太坊，因为大家知道以太坊去年是唱主角嘛，是吧？很火。但是呢，经过我们反复讨论、深入分析呢，我们发现，以太坊的未来发展呢，面临着就是说比较深刻的瓶颈，实际上现在已经体现出来了。也就是说，它的虚拟机呢，智能合约高度都耦合在链上。实际上，链这种计算结构啊，全球分布式节点，是一个效率非常低的计算系统。实际上以比特币为首的啊，他们是靠牺牲效率来带来信任啊，带来 trust，是吧？就是说互相验证嘛，对吧？成千上万个节点，但这样效率肯定提不高，甚至会严重这个低于一台单机的这个计算效率。那么这样的话，把很多计算啊，这个智能合约呢、虚拟机呢，甚至 DAPP，如果都耦合在链上的话，这个实际上是跑不动的啊，就是说最简单的程序都跑不动。实际上后来也验证了，比如今年年初那 Kitty 猫啊，那么简单一个游戏，对吧？就是跑上去就死啊。现在实际上，真正的应用没有一个能在链上啊，包括以太坊上能跑起来的。所以这是区块链这个下一代发展的竞品。就去年上半年我们就分析到。实际上，以太坊目前它的刚需，也就是能够发空气币啊，弄个智能合约发一个币。实际上，真正的应用呢，基本上跟那个币没有关系。后面大量的所谓空气项目啊，这个白纸 ICO 都是属于这种类型的。它真正的应用还是中心化的啊，但是发个币很容易，就在以太坊上发了。这样的话，实际上这个区块链工业还是不能落地，不能发展起来。所以后来，我因为2013年就认识了清华的陈荣大师兄，包括2016年就开始跟他讨论区块链，因为我知道以来云的历史，以来云是这个发展了将近20年，中间富士康也投了差不多2亿，它最重要的是它虚拟机没在链上，因为它最早不是区块链项目，对吧？它是一个去中心化互联网项目，希望打造一个安全的 P2P 的互联网啊，不要任何 server，然后那个它的虚拟机是数据封闭的，哎，我一听这个，当时就非常兴奋，所以2017年上半年我就向陈荣大师兄提议，我说，那你们这个以来云如果将来跟区块链结合，很有可能能够解决以太坊包括所有现在这个公链的瓶颈啊，对吧？因为你虚拟机，你可以在链外有一个可信计算环境啊，当然现在就慢慢这个概念就提炼出来了。现在一大帮人，比如我到美国以后，这伯克利呀、MIT，大家都在研究可信计算环境，因为大家逐渐都认识到，未来真正的应用，去中心化应用 DAPP 是不可能跑在链上的，一定需要链外的一个可信计算环境。那么以来云作为积累了将近20年一个互联网的操作系统呢，在这方面是有优势的，所以后来我也毫不犹豫的在去年6月份啊，跟陈荣大师兄一块儿合作，因为当时正好富士康那个基本上也停止投资快2年了，他们的钱也快花的差不多了，那么就重新启动啊，因为虽然它是一个从一个传统的操作系统出发的，但是真正解决的，我认为恰恰是区块链行业未来发展的瓶颈问题。那可不可以说，依莱云这个项目虽然已经提出
就是将近20年、19年了，但是是区块链技术最终把它实现的，是这样的吗？为它提供了一个窗口期啊，就是你这个火箭，大家都知道，要想发射，不是说光火箭造好就行了，要有窗口期，你才能发射得出去。比如说，以来云曾经在2008年也开发出了全套的智能手机的操作系统，类比安卓，但是当时就没有窗口期啊，那个。安卓背后有谷歌，对吧？那把它封的可以说死死的，完全没有给它提供机会，所以那一波以来云没有起来啊。但是现在区块链，我觉得正是群雄逐鹿的时代啊！谁先解决了我刚才说的瓶颈问题，能够让真正的去中心化应用不跑到链上，而跑到线下一个，但是是一个可信运算环境，不是任意的运算环境啊。任运算环境现在手机对吧都在跑所谓 APP， 但是它不是可信的啊。这个所以区块链未来的发展除了链上，一定还要链下的这个可信运算环境，这是我越来越坚定的认为，这是未来发展的主要的方向，也是下一轮牛市的风口。好，谢谢。那下面我想问一下，易来云的话它主要能被应用在哪些领域呢？以及就是在所有的领域应用中，您认为哪个？比较概括的说，当然它如果真把它现在正在开发当中啊，如果真是把这个可信运算环境开发出来了，这个那么几乎所有的 DAPP 都可以结合区块链在这个环境中跑。具体的说，比如说数字作品的版权啊，不管内容到这个版权都可以受到保护，就真正。你的数字作品，比如你的音乐，你的这个，电影啊，你的这个，游戏，那么开发出来，它是可以限量版发行的，跟比特币一样，可以防止重复支付。那么真正确权可以变成数字资产，流通啊，因为它有了一个可信运算环境嘛，它不光是在区块链上可以存证你的所有权记账，同样在可信运算环境下可以保护你的内容不被篡改。包括保护隐私，所以在人工智能啊 AI 上啊，因为人工智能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怎么用大家的数据又能保护大家隐私，保护大家的数据权益，对吧？现在的是一个矛盾，就是说数据给大互联网公司用了，但是用户的数据权益得不到保护，隐私也得不到保护。那么未来这个可信运算环境就可以同时解决这两方面的矛盾。啊，包括医疗大数据，这一直在讨论的，但是没有落地，是吧？总而言之，未来的如果有了一个链外的可信运算环境，区块链行业将真正落地，而且腾飞啊！我觉得那会儿才是区块链行业真正的春天，脱离了简单的炒币，是吧？那既然说到创作者他自己的作品受到就是能在易来云受到保护这个问题，您能不能具体的给我们就是解释一下？比如说我作为一个普通的用户，然后我很喜欢某个创作者他的电影作品或者他的音乐作品，我可以怎么使用这个易来云来接受他？将来我们易来云有个 smart web 了，就是所谓的智能浏览器啊。当然表面上你在手机上看那观感就跟一个浏览器一样。但这个浏览器它是一个数据封闭的，它是一个可信的运算环境，也就是说如果在这个环境下，比如你得到一个数字电影的版权，你不光可以自己看，那么根据智能合约你还可以转让给别人，比如可能允许你再销售十份给别人，但是卖给别人了你就不能有了，对吧？就跟比特币似的，你支付给别人你就不能再拥有了啊，这是一种资产的概念，不像现在互联网上什么都是可以互相拷贝的，对吧？互相都是免费的。那样的话，那任何数字作品实际上都不能成为资产，它没有资产的基本属性，对吧？基本属性，资产的基本属性两点：第一，所有权要明确，现在互联网是做不到的，对吧？第二，就是资产转移是必须合约唯一合法性，比如让你卖多少份，你只能卖多少份，对吧？不能超卖。比特币，比如2100万个，谁也不能超发。是吧？这个必须，这个按照这个所谓的共识 consensus 进行。那么这样的话，所有互联网上的数字资产才能变成财富。那么这个想象空间是非常大的。我认为这个
应该说比中国互联网，当然比中国的房地产，因为现在中国人眼里财富几乎只有房地产，是吧？那也是从98年开始发房产证以后，房屋真正开始确权了，而且受法律保护转移合规，才形成了房地产这么一个市场，对吧？那么才形成了每家每户的多增出来非常大一部分财富。那未来数字作品也是一样，所以我们认为如果这个发展起来了，未来的互联网是一个财富互联网。我现在是真的特别期待这个项目以后能发展到一个很大的规模。未来一两年希望培养几个爆款。然后下面呢想问一下，就是关于您的团队，我想了解一下，就是易来云现在是有几个办公室，分别是就是位置在哪儿呢？这个网站上都有，一个是在上海嘛，那是老的易来云的团队，对吧？主要是开发这个 Runtime 啊 ，Canrail， 那都是易来云的几个支柱了，对吧？现在就是说结合区块链啊，正在把它完善。然后北京一团主要链上的那个，因为当时因为易来云没有跟区块链结合嘛，所以最早的话，它的区块链队伍几乎大部分来自于，因为正好我那会儿是打卡，就是亚洲区块链协会是吧？这个在清华那边办那个免费的技术培训课，我们已经免费办了8期了，所以中间培养了很多人才，既是给这个行业提供，同时易来云呢也从中间招了，就是说至少4个班长啊，包括很多大量的开班人，这是现在易来云链上这个这个开发的队伍的主力啊，所以基本上在北京，就靠近清华那边啊，具体地址我一下记不太清了，你们在网站上都有啊。韩老师然后我想问一下一个比较个人的问题，想问一下您，我知道您之前是量子物理学的背景是吗？对，现在也在研究量子物理，在美国呢，因为这是我的一生的爱好，也是我的志向吧。因为我希望从我内在来讲，我的人生的终极目标是探索真理啊，做区块链这些也是探索真理的一部分啊，也是一个过程。好，谢谢非常感谢您今天接受我们的采访，然后回答的非常详细，客观公正的报道啊，对，我们非常感谢，以后有机会长期合作，好吧？好的，谢谢。好，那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 BBOD Talks， 以后呢我们会继续邀请重量级的嘉宾来做客，所以请对我们继续保持关注啊，谢谢韩老师。好的，再见。再见。